原标题：大唐战神的唯一败仗，薛仁贵征东战无不胜，征西却遭遇惨败，居延城外裂天骄，百草连天野火烧，暮云空气石驱马，秋日平原豪朵凋，故羌校尉朝城战，破虏将军夜渡辽，欲把角弓助勒马，汉家将刺获飘摇。初赛作这首诗文出自唐王维，大致描写唐初期对吐蕃西藏地区作战的艰苦，以及将士们的众志成城。大唐和吐蕃就像是一股一师的存在，世人皆知盛唐的威名与唐军的风采。可吐蕃在争冠开元这段时间也是兵强马壮，吐蕃常年盘踞西域，并经常进攻陇西一带，李世民怎能忍受有这样不老实的邻居？由于唐初李世民将战事面积铺展得太广，暂时没有余力对付吐蕃。吐蕃也看大唐不顺眼，要不是有个碍事的唐朝存在，整个西域至陇西、西藏一直延伸至甘肃一带都归自己所有。只不过双方都有所忌惮，不敢轻易引起大的战事。文成公主的出嫁暂时缓解了一定的紧张情绪。高宗李治时期，松赞干布已经去世，吐蕃突然发动攻击，攻占大唐所辖18州，李治被迫遣兵迎战。起初镇守西域将领是苏定方，可是李治时期朝廷派系倾轧，这位名将遭到排挤，郁郁死在前线。接着又换了几个镇守将军，吐蕃首领芒松芒赞觉得唐朝内部的混乱有可乘之机，派遣名将论秦陵率领30万大军，联合其他西域部族的联军，后来又增加10万，达到40万。李治赶忙将薛仁贵从辽东调往前线，希望这位绝世名将能给吐蕃一个迎头痛击。没想到啊，此战却是盛唐少有的惨败。薛仁贵本是征东好手，被拉到西边作战，也是点兵上马。李治只给了他5万人马，后增加到9万。薛仁贵与郭氏、风林时组成搭档，按照薛的本意，是他率领5万战兵，类似突击兵，直捣黄龙，拿下吐蕃首都罗梭，战事就结束了，辎重留给小郭将军。可是薛仁贵一路走来实在太顺了，没想到自己的打算全被吐蕃论亲临看破。吐蕃联军在乌海、鄂尔多斯、阿拉善、大唐行军必经之地驻守，将薛的计划全部打乱。没法子，这位大唐名将也只能将军队全部收缩，组成战阵和吐蕃进行决战。由于人数上的劣势，薛仁贵排出的战阵完全放弃两翼，将郭氏封的辎重放在最后面，剩余兵马全部向中间靠拢。这在古代作战是大忌，放弃两翼意味着本方左右将没有屏障，对手可以从任何一侧包围。薛仁贵也很明白，只是唐军人数太少了，与其兵力分散，还不如集结起来破其吐蕃一点，直取中军。薛仁贵也是有赌的存在，论亲临真不愧是吐蕃排的上号的将军，他并不与唐军主力接触，直接将联军前文说过吐蕃40万大军有一部分是别的部落联军，留给大唐纠缠，亲率吐蕃雄兵绕到薛仁贵后方，轻易击溃小郭将军。大唐粮草辎重损毁，郭氏封也战死。薛仁贵见此情景，当机立断，率领残军逃到大飞川，论秦陵将此地团团围住。三箭定天山的薛仁贵屈辱的与吐蕃和谈签下互不相犯的条约后，回到长安。4郡13州被吐蕃得到，阿克苏、库车、吐鲁番等地。从现在的角度分析，薛仁贵战术也没错，只是他忽略了自己从东往西进攻，大军处于仰攻，随着行军距离的增加，高原反应也渐渐让多为中原人的唐军感到不适。加上
郭世峰自身能力不足，没能给薛仁贵什么帮助，反而让老薛分心。兵力不对等固然是一方面，其实薛仁贵从心底也有点小看土蕃。在他看来，苏定方都能解决的事情，自己必然不会辜负李治的期望。不过事情完全出乎他的预料。回到长安后被削为平民，十年后病逝。唐玄宗时期，高仙芝再次率大军卷土重来，经过约三年的苦战，将吐蕃赶出小波律，这些都是后话了。不过大飞川之战也没伤及盛唐金谷，反倒是吐蕃损失几万的人马，此消彼长之下，双方都安稳了十几年，潜心修炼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